数着，数着，数着一圈圈年轮。你总感到落寞沮丧，你总感到失望，对于人生未来总有太多迷惘。你总伪装自己不痛，你总笑着逞强，对于爱情害怕触碰，放弃挣扎。对呀、啊，然后那谢谢，哎，拜托，意犹未尽。不是不是，这个歌那个 bridge 很重要啊，怎么唱？桥，对，歌词 bridge bridge 有 bridge 吗？有啊。那个 bridge 是不是很重要？非常重要，对呀、啊，重要就是今天，今天刚好都是音乐人，我们才这样。对，以前我都要跟两个音雅人。对，我们刚刚也跟上了，我们有听过，我们也会唱哎，对啊，跟你们，跟你们聊音乐，嗯，怎样？好累。我以情侣小弟哥的身份，特别找了一个非常棒的一个场地。我今天是用音乐人的一个身份，邀请到。彩星，荣幸之至，帮你来伴奏，很开心跟小弟哥合作。谢谢谢谢，因为很多人一直争相要跟我合作，都还要领号码牌。真的假的？今天我为你来伴奏，好吗？太感谢了 ，Let's go。数着，数着，数着一圈圈年轮，我认真。和谐啊，怎么会这？其实很怕被你看穿我的恋恋不舍，在每个
分别的时刻，深夜里辗转反侧，任思念拉扯，想到一句晚安你却睡了。其实乖巧懂事并不算是我的品格，而是对你专属人设。我会认真扮演着好朋友角色，做最贴心那一个，然后知足常乐，走你走的路，听你爱听的歌，赌上一切做你最佳的聆听者。孤单是我陪着，开心是不必记得，有人在不远处等着。想打开了很久不再可口的可乐，就算没了冰霜气泡，还想着为你解渴。我不奢求什么，拥抱亲吻资格，在你身边就够了，让我牺牲都值得。也梦过为你披上一身纯白色，我想那会是最幸福的时刻。我气得不要的，迟早会被遗弃的，结局不用太曲折。如果想打开了很久不再可口的可乐，早已没了冰霜气泡，哪会有人愿意喝？如果只是你的一个渺渺过客，某天当你厌倦了，我会安静消失的。也梦过为你披上那身纯白，过期的不要的也该被你遗弃了，又不是非我不可，只愿你快乐。哦、真的好感动、哦，有没有看到歌迷超厉害，可以抱抱，对不对？谢谢。哎呀，等一下还可以合照一下，对啊，他从头到尾还配合着唱着，他每一次每一句都会唱，你知道歌迷歌迷在我们的心目中有多重要？刚牵起来的时候，我们这个喉头一阵哦，我也紧了一阵鼻酸了一下，一阵鼻酸，那个感觉是什么？在我们的身后，只要有一个人。我都愿意就都要就是一个人，对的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一定会认真为他演唱，对，但是就不会开小巨蛋演唱。配合来了，对不对？配词因为太冒险了。我们一起去大巨蛋，对，是不是这样？谢谢你，真的谢谢你。